150年前，美国南方的有钱人屋开买的老北方后生的城里人，在南北战争的历史背景下，成就的一段爱情故事，未成就的乱世佳人一部佳作。100年前的台湾，在我现日本的客船党，有位客家的小妹的，有一位好老的小奶的，未成就的一段才子佳人的美丽爱情故事。阮老爸甲阮老母是安怎熟悉呢？这个华人的人，要登去日本的迄个船哦，较大只，像大个是迄个款，这唔对啦。伊就摕伊的帽啊留起来，甲船的顶来乘客跟他们募集钱。所以阮老母讲，这个人一路疼心。踮咧船顶，安尼去等着我的老爸，这是当年自由恋爱是非常稀罕的事情。出生在竹南的李水汉，好老人，阿爸李清福是苗栗竹南的太天主。台中一中毕业过后，就去日本留学，在中央大学法学毕业。邱姊妹是出生在新竹市的客家人，对淡水5级学院毕业以后，要去日本学习音乐和针灸。在现代社会，万人唔是自由恋爱，不过在这个年代，万人唔是没人讲情呢。后摆，好多人和客家人因为开垦土地的关系，相持为200年。除了灭杀相持，153年，同样是闽南先祖系的31人和同安人，为了争取闽甲马台的同属利益，在一下台北西门町发生了空前的大相持，烧铁公司死了几千人，历史喊作党下交兵。一直到19世纪末，大家知道天无能人。可惜的太路上车休战，努力交火，民客要开始的组成同婚。在太时代科技背景之下，总算组成的李水汉和邱姊妹一团民客蒙促的同婚。当时婚礼的出批在家乡是一件大事情。我对阿舅的印象嘛，伫后面啊，去帮阿婆扶头啊。后口车头徛咧，安尼看会到的田拢阮阿妈的。迄阵啊，有好也无好也，恁安尼大约想就知影。阿舅爱讲阿舅床，甲粮食呢，其实阿婆呢是看两人错不无看啦，是嘞，改做礼物，喜好人来讨，人讲嘿，好家人住老厝，迄阵啊住老厝，敢若新台北280年在头摆这张年代，通讲新竹市当天有起流木的，除了市中心有一栋以外，再来就系阿妹为了邱姊妹结婚准备的这栋流木的，看得出来阿妹对邱姊妹有吉祥色。李水汉和邱姊妹结婚以后，养了3个奶的1个妹的。留学转来以后，李水汉就在闹热的太和堂开设的历史事务所。在日本时代，他还做过是非的议员。两公婆交往的就是司法界有名望的人。李水汉的替3个妹的李艳美讲道：阿妹李邱姊妹虽然是历史娘，生无乜个派头，贤惠优雅，上到头摆嘅团无仇无利的日嘞。以感触程度，所以给阮老母常常都叫人力车夫，带我甲阮老母去永乐市场买菜，创啥，阁有一个单独一个佣人照顾我。原来是呢，阮老母请教会的宣教师，外国人的宣教师来阮兜教阮敬虔。光复过后，李福全家驶到野海面前西路，听起来一切动唱的童话故事，王子和公主就会过等幸福快乐的日子。不过，在现实的生活地度，美丽的开始，无代表幸福的结果。童话就像存在的故事书地度听听。